大家平安。平安。对。今日大家拢较晚。好，咱先来祈祷。天父，阮的天父，感谢你，感谢你，互阮用暗的时间，通过透过网络来组织。今日阮要对19章路加福音19章来做伙来研讨，也对四个大的主题要来思考主你透过福音书的记载所要甲阮讲的话。阮将今仔日用暗的时间交托伫你的手中，恳求主你来开启阮的心灵，也互阮透过经文来得到激励，得到帮助。啊，将下面的时间交托伫你的手中，安尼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免。好，今日咱要来看路加福音19章吼，有四个大段落啦吼。咱来看圣经的分节啦吼。第一节到第十节咧讲到一个咱咧讲扣税吼，撒该的悔改。11节到27节是管家甲即个钱银啦吼，因所受交代的即个钱银。18节到44节讲到耶稣最后进入耶路撒冷圣城的记载。45节到48节是真出名，咱真熟的记载，就是耶稣清起圣殿也是咱讲洁净圣殿这个记载。伫落尾这段的记载呢，有真济人对这个耶稣清洁圣殿的代志有小可误解。这咱伫讲到遐是会来甲大家三角分享吼。原则上今仔日可能嘛是讲一半啦吼，到27节就是讲到这个管家甲钱银的代志吼。头先咱要来看第一节到第十节，就是埃亚撒该悔改吼的即个故事啦吼。会记细汉的时阵，时常伫教会内底吼，若咧演戏吼，若毋是演龙珠吼，就演撒该吼。这常常会去伫教会内底真受重视的一段的记载嘛。咱咧讲很有戏剧性啦吼，嘛就有迄种咱咧讲戏剧的张力吼。伊的张力伫倒位来？是因为一个互人看做真歹的人，罪人，伊伫咱讲用中文
讲叫做一夕之间啦吼，一个阴暗安尼，伊就受改变吼，伊就受改变。好，咱要来看，就是讲，杀解伊诶罪到底是虾米罪啦吼？咱知影讲，一个人有一个正常诶职业，伊会当趁钱，这那会应该是罪啦吼。不过伊诶罪基本上有民族、有政治、有文化、甲宗教上诶问题，拢牵涉伫咧内底吼。这就是画家所画啦吼，婴仔杀解伊伫爬去伫树仔顶，耶稣去甲伊叫伊落来吼，这个场面啦吼。好，咱拄则已经讲着啦吼，这是伫基督信仰内底非常出名诶一个譬如啦吼。嘛会通咱知影讲是敢若路加福音有记载即段诶代志。甲咱伫前边2礼拜前讲到迄个18章18节迄个少年诶官，真好野诶官，伊迄个情形拄啊好一个真强烈诶对比吼。即个咱讲扣税，伊嘛是一个真有钱诶人，迄个犹太少年诶官，伊嘛真有钱诶人。但是咱看伊有2个无共款，当迄个少年诶官甲耶稣讲话讲了后，佮讲着伊拢自细汉就接受改变咯，安怎。但是耶稣讲你佮欠一项，就是吼，放落一切来军队我，伊着摇头甲面吼。但是咱对今仔日诶经文要看着即个该杀是咧杀解吼，杀解伊会改变。当耶稣去到伫因兜，住伫因兜了后，伊全然诶改变吼。这真正是足大诶无共啦吼。咱会通看伊讲，即个路加诶记载有雕工咧凸显，一个愿意互上帝使用诶人，伊诶迄个改变诶结果啦吼。头前一个是无愿意吼，虽然伊拢有照着他来行。但是伊无愿意诶时阵，伊就无法度来受着改变吼。咱前边有讲到耶稣经过耶利哥进入耶利哥这个代志啦吼。当然咱嘛知影耶利哥城毋是伊诶这个路程上主要诶目标吼，只不过是一个经过诶所在啦吼。咱知影耶利哥是较晚近这个约旦河较捌底吼，所以耶稣要对经过耶利哥去到伫耶路撒冷，就是咱一般伫诗篇咧讲诶，叫做上行啦吼。所以当因足济时阵咧要去迄个耶路撒冷来朝见上帝时阵，因着拢会唱诗篇诗歌，迄咱叫做上行之诗啦吼。咱大家对迄个地理去了解吼，因着安尼沿路哪唱安尼吼。好，耶稣带学生最后是要进入伫耶路撒冷，经过耶利哥城吼。耶利哥城毋是伊诶目的地，但是伊经过透过安尼，伊来要去到伫耶路撒冷，然后伊嘛有言伊要来受害吼。这是伊第3摆来有言讲伊要受害代志，所以耶路撒冷才是耶稣真正要去诶目的地，就是伊诶旅程，地面上诶旅程最后诶一个行程啦吼。好，咱讲到杀解，这真趣味啦吼，这是一个咱咧讲有可能是一个反讽嘛，无一定啦吼。嘛是讲，也是讲看到讲咱一个人诶名，伊本地好诶意思，但是伊伫伊诶人生诶中间，却无活出安尼诶一个期待，然后伊得到改变吼。这个嘛会通看到对这个名来看吼，杀解原文诶意思是纯洁也是公义诶啦吼。所以小可讽刺咧吼，因为杀解伊所做诶代志，咱先莫讲犹太人诶眼中，伊是一个吃里扒外，伊是一个歹人以外，伊实际伊嘛是有伫伊诶工作顶悬安那来欺骗人。咱若对
念伊会讲着后壁面伊甲耶稣所讲的吼，伫经文的即个第7节、第8节了后，伊安尼讲我若有欺骗人的，我就4倍害伊吼。所以咱嘛知影讲，伊伫伊的工作顶悬嘛用无事实、无诚实的方法来得到利益吼。咱知影讲这甲伊的名有小可反面啦吼，有反面吼。这嘛会当讲，即段的记载会当讲是咱若自细汉伫教会大汉的囡仔基督徒，基本上是上熟的一段经文的人物啦吼，记载安尼吼。撒该的身材真矮吼，嘛因为安尼，所以才有迄种真有戏剧性，伊搁咧爬一个大人大种啊，搁穿了水水啊吼，有钱人嘛吼，搁去爬树啊吼，所以咱时常会看伫教会的演戏吼，拢会去演即段啦吼，拢会演即段吼。圣经甲咱讲，伊毋是干那一个扣税的人尔定吼，伊是一个扣税的头人吼。啥物叫做扣税的头人？就是讲，伊毋是一个普通伫迄个门口城门口咧，甲人扣税收钱尔定呢。伊可能伊的下骹手有滚来的，专门咧做即项代志的，吼。所以伊是一个，你若用现代的制度来讲啦，吼，伊有可能是客厅处的主管啦，吼，国税局的局长啦，还是啥物较悬阶级的长官呢吼，伊毋是干那一个职员尔定吼，所以咱对经文来看的时阵，伫第2节讲的，伊是一个税吏长吼，伊是一个咱讲抽象的头，佮真好野吼，圣经佮特别讲伊真好野安尼啦吼。当然啦，因为一般抽象就会当加趁一寡钱啊，何况伊是一个头人吼。你若讲用私人来讲，伊可能开一个迄个税务公司啦吼，伊是可能是主管还是头家安尼吼，伊下骹有几来人吼那么用海关的看法，就是讲伊是一个海关还是客厅处的一个主管吼，所以伊真有钱，毋是干那有钱尔，佫有权柄，因为伊佫有下骹济的人安尼。伊上大的问题当然是伊收犹太人的税金去交互罗马政府，所以罗马政府。伊是算罗马政府，咱若讲用较政治咧讲的负面来讲，还是罗马的祖国安尼吼，欺负家己的人民，将即个钱来送互伫罗马政府内底，所以犹太人的眼中，即种的人拢甲伊当作是罪人吼。当然，通常即种的人拢会无照即个实在，拢会共加收啦吼，拢会加收，所以伊拢守伫城门口吼，拢伫城门口，所以当即个城门有啥物人咧出入，伊当然上知啦吼。当耶稣伫要进入即个耶利哥城的时阵，伊就听见吼，伊就听见嘛看到足侪人伫遐下客，伫遐排咧要欢迎耶稣吼这可能引起伊安尼真好奇真趣味，想要看伊吼嘿。咱18章也讲到耶稣，伊伫迄个市面的共款啦吼，伊就听到逐个人下客，伫遐咧讲话，伊就因就问讲，是啥物人要来？伊讲大必的子孙，拿撒勒人耶稣要来，伊就知影是大必的子孙。好，也因为人真济吼，拢伫遐排咧下客，要来迎接耶稣基督，来到伫因的中间啦吼，所以人真济有几个原因吼，第一个人真济，第二个是因为伊可能反应较慢，还是听着较慢，所以伊无伫头一排，伊对后壁吼，过来因为伊人真矮吼，过来咧因为人拢真讨厌伊吼，所以逐工无爱互伊过嘛有可能吼，所以伊就只好爬去你迄个树仔顶啦吼。不过若照即个圣经考古学的看法，就是讲。即丛树仔到底是毋是生栽树，毋知吼。照咱来讲，因的生栽树，甲咱伫亚洲台湾咧看的生栽树，佫无啥共款。咱的生栽树基本上，毋是介大丛，佫软花吼。
伫遐生菜树，佫较是无法度去互一个人爬起啦吼。不过咱知影讲，伊就事实去爬一丛树啊，去看耶稣吼，去看耶稣。伫即个所在，咱就看伊讲伊诶人际关系无好所以足侪人安尼袂互伊去头前安尼。伊人嘛真矮，所以嘛看袂着。但是伊嘛真巧，所以马上就变巧去爬迄树仔顶吼。即个我想伫伊诶无论是人际关系啊，是伊工作啦吼，还是伊对即个代志诶反应来看，咱会当小可去了解着伊诶个性，还是讲伊诶人格安尼啦吼。好，所以伊爬去树仔顶即项代志，除了咱感觉讲伊真聪明伊脑筋转了真紧以外，咱嘛看到伊真坚持的心意啦吼。伊就感觉讲，伊一定要去看到耶稣吼，要借着即个机会，无看到耶稣，伊毋放伊煞迄个意思安尼吼，所以伊就爬起。吼，伊诶决心，伊决心想要知影到底耶稣是甚物人，哪会遮尔侪人咧欢迎伊吼？伊嘛认为讲，即个耶稣一定对遮过去，逐个拢排队伫迄个所在嘛吼。当然，咱嘛知影讲，伊诶即个人际关系有问题吼，因为逐个人拢真讨厌伊，这是犹太社会因诶文化，因对因诶宗教来去看吼。耶稣呢，对遐经过吼，伊嘛咧期待讲耶稣会当互伊看到吼，伊会看一下真面目安尼啦吼。但是无想到讲耶稣毋是干那经过尔定，吼，毋是干那互伊看到尔，耶稣佫停伫伊爬去迄丛树仔下骹来顶悬来看，这是真特别啦吼，就是讲一般啦。咱若咧看迄个选举啦吼，迄个候选人足侪人咧围客，下客要去遐看伊，拢是基本上看下骹诶人吼，较少会去看顶面安尼吼。但是耶稣就举头就看顶面啦吼。当然这咱嘛无需要感觉真奇怪啦吼，耶稣嘛捌伫其他诶记载中间远无看到伊嘛会当知影有人伫迄个所在吼。好，基本上呢，撒该甲耶稣伊是互相无熟悉啦吼。但是耶稣去到伫树仔骹了后，就直接喊伊诶名，叫伊撒该，伊讲叫伊紧落来吼，佫也讲伊要去因兜住呢吼。对于撒该来讲，这是一个真特别诶经验啦吼。当然，对边仔人来讲嘛是安尼吼，因为伊是安怎，阮伫你诶边仔，阮位伫路边，你无要看阮吼，你若会看顶悬安尼吼，看迄个人，佫是逐个人拢足讨厌诶人吼。好，拄则有讲着讲耶稣伫迄个约翰福音诶记载内底，也有讲着迄个伊看着无花果树下骹诶拿但业吼虽然安尼伊嘛毋捌伊，但是耶稣就已经知影啦吼。耶稣就甲讲，你伫迄个无花果树诶下骹，我早就已经看着你啊吼。所以伫树仔下骹，还是伫树仔顶悬，耶稣拢知影，拢看会到这毋免真奇怪啦吼。因为照伫圣经诶记载，就是耶稣已经心意已经定，就是要爱。来护掉撒该吼，所以伊就会做这项诶代志安尼吼。所以在场诶逐个人拢感觉伊是罪人排斥伊阻挡伊想要定伊诶罪，还是已经袂心已经成判，你讲伊是罪人嘛。但是耶稣基督确实只有对伊讲话嘛，特别诶甲伊讲话吼。叫伊讲撒该赶紧落来，今仔日我要住伫恁兜啦吼。圣经诶记载，真趣味啦吼。有诶经文诶记载是有较命令句的意思吼。现代诶中文译本是讲今天我要住在你家，但是伫旧诶台语讲今仔日我要，还是讲必要吼。和合本诶翻译
必要住在你家吼，就是讲我一定意思咧表明讲，主已经决意要来拯救即个有罪的人安尼啦吼，所以这会通讲是搁较互咱清楚知影讲，主的恩典要临到一个罪人的身上。耶稣嘛捌清楚讲啊，讲我来毋是要为着义人吼，是要来拯救失丧的人吼，有罪的人有破病的人安尼吼。所以咱会当看着讲，耶稣伫遮真清楚来表达，毋但呢，耶稣主动甲伊讲，我要来住伫恁兜。照常理来讲，耶稣基督若是有安排住的所在，若毋是客栈，就是某一个宗教领袖、地方的领袖的家，还是学生的家，无就是玛利亚因兜安尼吼。大概是安尼圣经咱会通讲是第一个看到耶稣主动甲一个人，伊毋捌的人讲，我要来住恁兜吼。但这是真特别的一个记载吼。所以耶稣指定要去即个伊毋捌无受大家欢迎，犹太人感觉伊是有罪的人，对伊来讲，我想伊是感觉真值得欢喜照伫咱对撒该故事的了解，咱知影讲伊足欢喜吼，伊就带领耶稣来去甲因兜，因为圣经嘛甲咱讲第6节，伊讲。伊就赶紧落来，就欢欢喜喜吼，伊真正欢喜，伊安尼会通讲是慕名而来，想要看到的人，竟然甲伊讲叫伊落来，伊要住伫因兜安尼吼。但是当然后壁就产生一寡人的议论纷纷啦吼，这嘛是圣经的中间通常拢会记载着的代志吼，这议论纷纷，咱台语咧讲拗念啦吼，所以意思就是讲，众人拢细细声伫边仔咧议论安尼吼。我想，咱有当时伫教会的生活内底，伫咱现在生活内底嘛是安尼啦吼，就是讲，咱对伫咱知的一寡人的代志，或者是讲，特别是人的较私密的代志的时阵，咱爱守迄个伦理的原则吼，莫去共安尼咱讲欺负其处啦吼，讲假耳孔的话啦，讲一寡比做讲八卦安尼啦吼，就是讲咱无应该去甲人讲的，咱就是守护掉吼。这个基本上伫咱看去即阵人的反应，因就是伫边仔真细声伫遐议论吼，伫遐拗念。当然，这个拗念一定是有一寡同伴伫遐咧所在咧讲。咧讲的时阵，一定会牵涉着安那批判撒该的做人。毋但批判尔，佮甲定罪伊即个罪人是安那耶稣要去因兜啦，安怎吼，是安那无来阮兜啦吼。就安尼有一寡遮的，安尼讲用话的问题走出来，所以伫团体中间，这真严重，对咱来讲嘛是一种学习甲提醒啦吼。所以因就安尼来议论吼，咱嘛知影讲，因毋是干那讲即个撒该的代志尔吼，法利赛人嘛时常做即种的代志吼。因会安尼来批判毋但是批判即个有罪人尔，那含耶稣伊嘛批判。你哪会当去即种有罪人的厝呢？安尼吼，所以因已经认为讲撒该是罪人啊，所以因就排斥伊，因为伊是歹人，所以因就无要甲伊做伙。甚至含咱讲上帝恩典救恩要临到伫即个撒该，也是讲罪人的身上的时阵，因嘛那会当讲是主动啦吼，因伫遐议论的目的就是要主动嘛吼。耶稣你哪会当安尼做嘛吼？但是人的想法、人的情绪、人的价值观，甲耶稣基督要做，也是讲上帝的救恩是袂合的啦吼。所以伫这所在，咱也嘛受到一寡提醒啦吼。因为迄是众人所无介意的人，所以就是罪人吼，无互伊有机会安尼吼。拗念就成做一个意见的团体吼，像来安尼来表达，也是讲表决吼。
这有当时伫一个团体内底是一个无好的一个做法安尼吼。好，耶稣基督进入撒该因兜了后，发生什么代志？圣经拢无甲咱讲。你若照圣经的记载吼，撒该踮徛伫主的面头前，进前敢若一句话尔，讲遐个人议论纷纷。伫第7节讲的，伊竟然去到伫这个罪人因兜去住。然后第8节就马上讲撒该伊徛伫耶稣基督的面头前。伊就讲后壁伊的决志改变安尼吼，所以耶稣到底甲讲啥，咱毋知影，圣经拢无甲咱讲吼。撒该甲耶稣基督的互动是啥物货，咱嘛毋知影，因为这去到因兜了后，就无人知影，佮无见证者啦吼，可能路加无对入内底住吼，咱可能无法度知影安尼吼。但是咱若用18章耶稣基督甲这个少年的官所讲的对话来讲，咱会当想象耶稣可能甲讲，你着爱来跟对我，吼，安尼你爱学我所做的，爱去真济颂扬人，真有可能啦吼。这咱只有会当用迄个理解去想象的部分啦吼。咱嘛会当对后壁第8节以后撒该所讲的话，大概会当摇出来耶稣甲伊讲是啥物代志吼？伊讲主啊，请看，我要将我的财产一半分互颂扬人。我若啥物会欺骗啥物人，我就害伊4倍吼。所以这个就已经真清楚、真简单，咱就当了解讲，撒该伊所伫进前一暗，耶稣住伫因兜，伊所领受到的信息，真有可能耶稣就讲，你着爱去真济颂扬人。你得要有诚实哦，真有可能吼。咱若照伊的这个改变来讲吼，所以伊徛伫对主讲吼。咱知影吼，耶稣是去撒该因兜做人客。当然伊受邀请去，也是讲耶稣讨要去吼。厝里的主人是撒该，撒该佫是一个有地位的人，佫有钱的人。伫因兜，伊等于是一个家里的皇帝安尼吼，但是伊会当坐落来的情形下面，伊却选择决定徛咧甲耶稣讲话。这个表达伊的谦卑的态度，甲伊的诚意啦吼。所以伊对耶稣真客气吼，安尼就来甲耶稣讲话。伊讲伊要将所有的一半来真济颂扬人。咱知影伊对罗马政府的这个权势来甲犹太人抽税金，真有可能伊会趁真济钱，因为伊佫是一个抽象的群体的头人吼。是伊嘛有真有可能透过安尼真无老实有做一寡。较超过的代志，趁袂少钱吼，所以伊伫这个所在，伊就决志吼，伊要将伊的一半吼，这甲咱印象中间人的眼中迄个罪人做歹人，无共款吼，因为伊完全改变啦吼，伊完全改变，所以伊的决志有2项嘛吼，第一个就是讲将伊的一半来分互善正的人。伊若共欺骗的，要用4倍来限人吼，所以真简单来讲，咱看到一个人的转变是遮尔紧。共款咱搁倒转来看18章18节到30节，迄个少年的官，伊就足无容易吼。咱就来讲，伊是迄个骆驼要穿过墙边，迄是真正真困难。但是若对撒该来讲，吼，即只骆驼要穿过墙边，安那？都真简单安尼吼，都无问题安尼吼，所以咱看这一个有地位、有信用有可能伊一生上大的失败就是放袂开伊一生所拥有的这些财富啦、职务啦、专业啦，吼，甚至用安尼毋但是安尼无放开尔，像咱讲抽象的，伊佫会共欺骗吼，用安尼咱会感觉讲足可惜啦吼，一个真有地位的人我想这伫这个世界吼，
嘛拢有呢吼。前不偌久咱才听迄个新闻，有一个军官吼咧开迄个运输直升机的吼，就收共产党的钱吼，要甲直升机开去伫迄个共产党的舰舰吼顶悬吼，去互掠着咱知影军人的薪水真悬吼，军官特别是飞行员吼，拢真悬吼，但是足有人安尼都败伫即个金钱的引诱的下面安尼吼，所以咱会当看伊讲18章迄个少年的好野的官，甲19章咱所看到的杀界都有真大的无共款，一个是看重性命的改变，一个是看重伫金钱会收伊的财富安尼吼，所以咱会通知，就是讲迄个少年的官，18章少年的官。伊的偶像就是伊的钱财，伊的财富，伊所拥有的一切。撒该伊拄着耶稣了后，伊所看重的就无搁再是伊过去所看重的。这也好，咱亲像保罗所咧讲的啦吼。伊甲腓立比教会咧讲，伊即马看着吼，毋是咱伊过去看的安尼吼，伊所看重的物件，已经无搁再是过去所看重的，这是撒该的描写啦吼。好，所以耶稣基督就甲回应讲，今仔日的拯救要到你这个家啦吼，这个家就是伊撒该甲伊所有伫家内底的人吼，咱对这个部分嘛会当去搁看到。对伫解决中，咱所咧强调的因信称义啦吼。撒该呢，伊是还未改变进前，救恩就临到伫伊伊相信，伊就愿意改变。所以救恩临到伊的时阵，伊还未改变，但是救恩临到伊了后，伊就用伊的性命的改变来印证，伊是一个得救的人吼。所以。伊毋是因为伊的好行为来得到救，这是因信称义的基础啦吼。所以咱伫这个所在嘛，大概会当用安尼甲因信称义的教义来做连结吼。所以伊有确实的决志，伊有真正的改变，嘛有真实际的行动。所以耶稣才宣告讲，这个拯救要到这个家吼，是回应吼，回应伊的这个。得救啦吼，这呢，就是互咱甲18章这个少年的官有一个真清楚的对比吼。伊是犹太人，伊知影律法嘛，照律法咧执行，却无得救，无有迄种军队耶稣的决心甲迄个疼心吼。马可福音12章34节安尼讲，耶稣嘛看出伊的回答真有智慧，就对伊讲：你离上帝的国无远啦吼。这个。袂当入去啦吼，是对撒该来讲，已经开始要进入伫迄个得救的门安尼吼。所以咱知影就是讲，伫信仰内底迄个实际的改变，实际领受救恩、承认救恩，然后生命改变，这真重要。所以咱讲，做人爱悔改改变其实。嘛会当讲简单，嘛会当讲无简单。咱若愿意，就真简单；咱若无愿意，就真困难啦，吼，真困难。好，马太福音20章16节讲到信仰的团体，中间咧讲迄泡汤啦，吼，迄个工作啦，吼，咱知影，即个无论你偌早入去，咱要得到的就是迄个救恩，吼。嘛毋是讲你早入来，你着趁较济钱，你着2条命、3条命，毋是吼。迄个1箍银，就是表示一个得救的性命呢吼。所以一个人1条就会使啊啦吼。无需要去安尼因为早入去、晚入去，伫迄个所在咧轻分吼。安尼就甲迄个救恩来甲伊拍算去啊吼。所以撒该伊无受欢迎的原因因为伊嘛是共款是亚伯拉罕的囝，嘛是犹太人但是伊却是为着罗马政府来欺压犹太人吼。
伊是做即种工作诶吼，所以咱会通看伊，这是耶稣甲遮个证人所讲诶啦吼。伊讲伊嘛是亚伯拉罕诶子孙吼，所以即个耶稣要来找世上诶人，伊无有分犹太人还是非犹太人，重要是即个人是毋是愿意接受拯救啦？吼，这是较是真正诶重点，亲像约翰福音3章16节、17节所讲诶嘛，吼，就是讲，既然相信诶人就要得到永生，吼，就要安尼，就会当得到救安尼吼。好，这大概是讲这世界诶故事诶整个诶一个过程。啊，伫这中间，咱会当看到几个无共款诶面容诶思考啦吼。所以，咱看到伊真决心来跟对耶稣。吼，伊对耶稣真有趣味，真热心，所以当逐个下课，我互伊入去看诶时阵，伊就爬上树。伊咧看见讲伊诶决心，吼，啊，毋但是决心安尼尔定，伊毋是讲看着就煞。当耶稣甲讲你落来，我要去恁兜诶时阵，伊表现啊真欢喜，吼，迄种诶热诚，咱会当看着讲一个初代相信诶人诶生命中间嘛时常是安尼，吼，所以咱会当讲伊决心，然后耶稣去到因兜了后，伊就安尼来改变，无亲像迄个少年诶官，伊就摇头甲面伫遐摇头，啊，毋是安尼尔吼。过来，当耶稣甲伊讲你倒来，我要去恁兜，伊马上就倒来，所以迄种随时诶回应上帝诶呼召，这是基督徒必须来学习啦吼。嘿，咱真侪时阵拢会有足侪家己诶想法，无爱啦，我袂晓，还是讲我会安怎，咱会想真济吼。但是咱就无想着讲，上帝咧呼召咱诶时阵，伊有伊诶意思，伊嘛会看重咱每一个，伊会当使用咱诶一个材料，所以只要放心互上帝来用，我想这是咱需要学习赶紧马上所以咱看见撒该伊过来做就是请主入来吼，伊毋是真欢喜耶稣要去因兜尔定，伊讲今仔日耶稣讲我要去恁兜吼，亲像这个。启示录3章20节说讲，我伫徛伫门外拍门，然后听见就甲我开门诶，我就要入去因迄个所在，我甲伊甲我同坐倒。啊，这就是伫撒该诶故事中间咱看见诶，啊，这个救恩就是入去到伊伫因兜啊啦吼，嘿，所以请主入来。耶稣伫福音书诶记载中间，伊时常赶鬼，啊，有一个鬼呢。伊去互赶清去了后，伊无请主入来，所以迄个鬼吼看会佫招一阵吼，佫较厉害入去啊，因为看伊清去啊，空无物嘛，吼啊，所以咱爱请主入来，毋好互咱的心空虚，吼，安尼会出问题啦，吼，所以主入去了后，伊就愿意接纳，就愿意受改变。所以伊就讲我要安怎，伊就讲伊要来改变，伊要决志来真济人，伊要决志来小可算讲甲伊欺骗过的人来道歉来赔偿安尼迄个意思安尼吼。好，第二段吼，咱今仔日刚才看到即段尔啦吼，因为我这个嘛用写了真长啦吼啊，可能今仔日咱看到27节尔定吼。19章诶11节到27节吼，甲即个马太福音25章14节到30节真类似啦吼。我互咱资料内底，我有拢甲共同诶经文拢有拍互咱会当家己看安尼吼。好，路加福音甲马太福音诶类似诶记载，即个譬如真类似诶意思是，迄个马太福音咧讲着好诶仆人吼。咱咧知影1000个、2000个、5000个吼，伫即个所在是讲10个仆人啦吼，伫路加诶记载是要共款诶记载诶元素，但是伊诶教导诶目的其实是共款诶。咧讲着金钱，咧讲着呼召，咧讲着任务，咧讲着忠心吼。当然经验也无共款啦吼。我念伊会用迄个
犹太人的钱，互咱小可看者，互咱了解一下安尼吼。路加福音提醒咱的是，每一个基督徒拢有一个真基本重要的责任的工作，就是咱爱去活出迄个信仰的见证吼。咱要怎样来活出迄个见证是不哩重要的吼。啊，这个地点嘛无甲咱讲真清楚，到底是倒位啦吼。啊，咱真可能知影讲，对第1节到第10节的故事记载中间，可能耶稣伫耶利哥城住一暝了后，就离开来往耶路撒冷的路中。啊，这个中间的距离差不多17英里吼，啊，下远无介长啦吼。那咱公里来看是20几公里安尼吼。所以咱会当看见讲，耶稣是决意要来行往耶路撒冷，因为咱伫前一章有讲到耶稣佫有言伊要受难的代志，但是伊犹原往这个方向来行吼。好，所以伊所咧追求的是一个上帝的旨意。所以讲伫即个所在，伊借着即个机会吼佫甲即个学生来讲着上帝国的概念啦吼，上帝国得要临到吼。所以伊伫迄个所在佫一概强调迄个伊所传的福音遮个代志安尼吼。所以耶稣其实伊要进入伫即个耶路撒冷的时阵呢，即个伊甲所有伫伊身躯边，也是讲咧等待伊的人的迄个期待，其实是足无共款的吼。耶稣是进入是要来面对人的歹心，要伫遐受难，为着人的罪吼。但是耶稣伊所要成就的迄个上帝的旨意是弥赛亚，甲犹太人所咧期待的弥赛亚是亲像大笔共款来统治，用武力来统治这个世界。咱来看后壁咱会去讲到耶稣要进入这个耶路撒冷的时阵，会是无共款的吼，会足无共款。咱迄后礼拜再佫来讲啦吼。好，上帝国得要出现啊吼，上帝国的时间也是日子，咱拢毋知影。当然，咱拄则已经讲到，讲耶稣甲学生即个期待是无共款。耶稣用譬如来讲着上帝国，伊就讲上帝国好像亲像一个有尊贵的人，还是讲一个真好野的人，伊要去到伫远远的所在，伊讲要接受一个王位吼。耶稣基督咧讲的即个尊贵的人，伊要去真远的所在得到王位，伊应该是咧指伊家己啦吼。真远的所在就是伊会死埋葬，然后去伫上帝遐来得到上帝国吼。这是一个譬如啦吼。伊伫即个所在，特别是讲到即个尊贵的人要去接受王位，即个人伊要离开进前，伊将即个伊的仆人来叫来吼，来交代因身躯边的任务。即个任务甲马太福音的1章、2章、5章金额无共款，但是共款是交伫因手中有一寡咱讲即个1000，咱会当讲是资产，咱嘛会当讲是材料，也是文士吼。咱会当做较快的思考，就是讲上帝有互咱有一寡资本通好用，你到底要安怎用吼？这是即段真重要的思考啦吼。所以耶稣基督伫即个所在来讲，即个主人交代因的工作责任，互因一段时间。伊嘛有讲，我当时要来，伊甲讲，当我转来的时阵，耶稣咧讲到时间，伊就讲，迄个日子，迄个时间，无有人知，天使嘛毋知，汉囝嘛毋知，只有爸知影吼。所以伊互因有资金，有工作任务，有一个目标，就是伊转来的时阵，什么时阵？耶稣讲的讲，我不告诉你安尼啦吼。恁就是好好去做就对啊吼。所以伫这个所在，伊就甲遮个任务来交互伊的遮个仆人吼。伫经文13节
的所在，14节的所在，伊就甲讲你去做生意，等我转来，这是第13节的尾流所讲的。所以咱看讲，耶稣咧甲遮个人咧讲的，迄个就是咱咧讲上帝国的呼召，咱得到上帝国的恩赐，咱得到上帝国的能力、资源，咱要安怎伫咱的生命上来好好啊做代志，这是耶稣伫这所在所要讲的啦吼。当然，伫这内底也有咧讲到一个历史时代背景啦吼。因为当这时呢，希律王伊是对罗马得到王位，并且将伊所得到的吼，来分封互伊三个囝。伊得到这个王位呢，分封的王是对伫罗马政府来的，伊是人去甲伫罗马。去摕到这个授权来吼，这有一个咱讲两面的意思伫咧啦吼。好，咱知影讲，希律王无受到犹太人民的欢喜，甚至犹太人嘛捌去到伫罗马去控告这个希律王吼，但是希律王知影了，就真无欢喜啦吼，所以伊嘛捌伫搬过节的时阵吼，来杀害真济的犹太人吼，伊本身是犹太人吼，咱再记哩吼。好，所以讲咱咧讲到即个部分就讲，当耶稣咧譬如即个尊贵的人，伊要去真远的所在来得到国，伊交代伊的遮个仆人，就爱好好啊去做生意。去照伊的旨意去行的时阵，毋是照人的想法咯吼，咱着爱照伊的想法，但是咱嘛会当运用咱的聪明气力来去做伊受伊交代的代志啦吼。所以要安怎做？咱会当讲展咱的能力、技术，还是讲咱知影的部分。但是去做生意是这段耶稣咧譬如中间讲真清楚交代的旨意。咱会当看是讲，当这个主人倒转来了后，伊甲伊的主人讲，我已经趁到10倍啦吼，趁到10倍安尼吼。主人当然嘛真欢喜咧吼，就甲伊讲你伫这个上细顶悬代志顶悬来中心吼，你有权管理10座城啦吼。过来就第二个嘛是安尼吼，第一个、第二个就讲到伊趁着5倍吼。主人嘛讲你会当管5座城啦吼。另外一个来讲，伊所领到的吼，伊无呢，伊无安尼咧做呢吼。所以咱知影讲，亲像新的诫命咧，甲咱讲，咱着爱尽心尽力来听主你的上帝，这是咱的呼召嘛吼。所以耶稣也真清楚啊吼，16章第10节到12节伊就讲了，人伫上细的代志顶悬的忠心，伫大项代志顶悬嘛会忠心吼。伫上细代志顶悬不义，伫大项代志顶悬嘛会不义吼。这是伫咱基督徒受呼召的使命中间所知的吼。所以那照着路加的记载，咱就知影讲，忠心的仆人是伫路加福音内底真重要一个教义吼。所以第二个嘛来啊，伊嘛得到主人的欢喜啊吼，嘛甲伊祝福讲伊会当管5座城咧吼。这个无论10倍也好，无论5倍也好，亲像马太福音所记载，无论是趁5000的，还是趁2000的，金额毋是重点，是迄个态度，是迄个受交代有忠心无这个问题吼。所以主人无讲这个伊眼中好的仆人是一定要趁10倍才会使吼，毋是安尼。但是因为伊尽心尽力，伊就会当得到祝福，嘛照伊的能力
伊佮甲祝福，照伊的能力来甲伊祝福。这也好哪亲像保罗伫罗马书所讲的吼，咱爱对伫咱所领的恩赐中间来看咱家己安尼拄好啦吼，收托一个钱要安怎去做生意？安尼讲，照中文的讲法叫做各凭本事啦吼，你只要忠心啦吼。但是同款伫路加福音19章遮，甲马太福音25章，拢有一个仆人，一个甲担喺涂骹的，即个是用布甲包咧，藏好势好势安尼吼。毋但分担无去做，无尽伊的责任，佮甲即个责任来送互伊的主人吼。马太福音讲吼，你就是足歹吼，无个所在你若要修行吼，所以我着足惊，着甲伊代你涂骹吼，拢是你的问题吼。即个甲包起来人，伊基本上伊嘛是安尼态度啦吼，伊无去甲伊照主人的交代去做生意，去想办法安尼吼，所以伊讲伫21节讲吼，因为我惊你一向是足严厉的人吼，无准的所在你嘛要退啦吼，无情的所在你嘛要受过。这个讲法甲马太福音同款，还是迄个说辞不一样而已啦吼。所以你会知影讲伊的意思，无迄所在你特别修你搁原封不动修好，吼这嘛咱感觉讲伊讲的话我哪有矛盾安尼啦吼。好。所以，耶稣基督并毋是讲一定爱伊趁5倍，也是讲一定爱趁10倍。基本上，伊有照忠心的这个态度、性命去做无啊。所以主人来讲吼，你既然知影我严格吼，却无想办法要将钱，上届无去交互钱庄内底，佫会当生利息，伊无，伊拢甲包起来藏伫遐。马太福音迄个甲担喺涂骹呢吼，甲再无生虫安尼吼，所以对伫上帝国的角度来讲，这叫做分担啦吼。所以伫这所在，伊就不但无受到祝福，佫互人主人甲伊身躯顶遐个摕去送互别人去吼，就甲伊的本地所有的来甲伊摕走，来送互迄个表现较好的人安尼吼。耶稣基督即个譬如讲到迄个原先要去真远的人，表示迄个反对的百姓吼，并无互即个王来袂记节啦吼。当伫王处理了伊即个仆人的代志了后，就来开始甲遮的人来算是咱咧讲，这是末后的审判的一个预言啦吼，所以伫即个经文27节的所在，就安尼讲，至到遐的对敌就是无愿意我做王统治因的，我就会甲因揪来伫我遮，伫我的面前来杀死啦吼。就是讲因会去拄着最后的审判即个拄则我讲，伊基本上是咧讲着希律王的代志吼，但是用即个伊嘛伫预表着将来末后的审判吼。反对耶稣基督，法利赛人、经学士、长老，因嘛袂当得到救恩。袂当得到救恩的人，基本上就是伫主的面头前受到审判，来受杀死吼。即伫耶稣的譬如中间，伊有用无共款的角度，伫路加的记载用无共款的角度咧甲咱讲啦吼。所以会当对伫考古学的角度去看，嘛会当对伫迄个基督论的角度去看吼。所以耶稣要做王这是基督论拯救论的角度咧讲，耶稣要死埋葬落阴府对世人中国我上天伫迄个所在要得到宽平吼并毋是真正要讲到希律王迄个历史安尼尔定吼。伊对希律王的历史，对犹太人来讲较容易知影，但是其实基本上伊所要预表的是伊家己要成做迄个拯救的王吼，要成做迄个弥赛亚吼。好，所以咱知影有人反对耶稣吼，就是咱讲的祭司头啦、经学士啦、
法利赛人啦，还是犹太教这领袖啦，这长老等等的吼，但是因就无法度得到救恩哦，这也真清楚的吼。所以罗马书第2章23节讲，因为罪的代价就是死，只有上帝的恩赐，咱的主耶稣基督伫迄内面，才会当有永生啦吼。嘛拄则讲的约翰福音13章16节到17节所讲的吼，既然来接受的人会得到永生，袂得到灭亡吼。好，只有一个王啦吼。耶稣捌讲的，讲一个人会当服侍一个王尔，袂当个心内佫有马门啦吼。所以只有一个王，这个王就是耶稣基督做咱的王，但是伊毋是要做地面上的王，伊是要做咱性命的王吼。所以一个人袂当服侍两个主嘛吼，这咱拄则讲的吼。伫这所在，咱嘛会通知影耶稣要甲咱讲是讲，咱着爱无看重咱手中所有的，等到爱用正的资源去为着上帝国来拍拼吼，来努力吼，咱所做一切应该是拢爱为着荣耀主，为着利益教会，为着利益众人吼，这是咱受呼召的目标啦吼。咱无有任何借口啦吼，咱无有任何借口，特别是咱即摆咧面对教会建堂的中间，咱无任何借口会当讲我甲这个代志无关。咱既然受呼召伫诚做基督徒，诚做三个教会一份子，就算咱来一工，就算咱来一个月，咱来一冬，无论咱伫遮偌久，咱拢是三个教会人。咱最近拢有看到一个。8、9、10岁的老兄弟对屏东来，咱就是足受感动的。伊甲咱无伫代啊，但是伊一摆搁一摆来咱教会，敢若一个心想要为着三甲教会奉献。伊感觉三甲教会是伊的教会，是伊所认同的所在。吼，我想这咱无任何借口会当去提示啦。吼，对伫这嘛是共款。无论是马太福音25章，还是今仔日的经文所咧讲的吼，咱拢有领着上帝互咱的恩赐、才调甲能力。咱要安怎来服侍，来尽心尽力？我想这是今仔日互咱真重要的一个提醒啦吼。所以毋通做耶稣的敌人啦吼。耶稣敌人是啥物人？当彼得甲耶稣讲袂使，你袂使安尼时，耶稣甲讲啥？退去。撒旦退去，撒旦就是无顺服上帝旨意的人啦。所以甲耶稣做对敌，就是因为咱无听伊的话，咱甲钱包起来，咱甲材料包起来，台底涂骹，这拢毋对啦吼，这拢毋对。所以基督徒的生活中间，咱来思想，就是讲咱要安怎成做一个甲耶稣同行的人。那耶稣基督是咱性命的王的时阵，咱哪有可能无听咱的王的话，对不？这真简单吼。好，咱今日就讲到这啦吼，其他到这个28节以后吼，咱后礼拜再来讲吼。即马今日嘛用1点钟的时间去啊。好，来有要问还是要分享的无？牧师，我有一个问题。是，你说。我每次读到这个撒该这个部分他有说嘛，就是他会还给他曾经多取的人很多倍啊，不管2倍4倍。我就在想，他如果跟人家已经多拿了，譬如说本来应该征收2块，他已经收了4块。那他又说他要把他征收的部分再加倍的还给他。那我就在想说，他这个钱是怎么生出来？假设他只有税收的这部分收入，他是用钱去滚钱吗？那我又联想到刚刚你讲的，对，就是说上帝给我们1000块钱，我们要把它怎样好好的善加利用，然后呢，不要把它埋在土里面。当然这是一个反向的比喻啊，但是让我觉得有点有趣啊。可不可以请你对这个方面给一些想法或看法？因为觉得很有趣。是你的问题我曾经问过。如果他的钱是从讹诈人来的，那他的钱怎么可能有4倍还人，又有可以一半可以周济穷人？那他的钱从哪里来？那我这样想了就是说，基本上他是一个生意人所以他
用我们现代人的想法来说，他会转投资吧？很有可能啦，或者是说我们比较负面的想法是说，他讹诈人可能很久了，有一些人都死掉了，反正他也赔不到了，或许啦，我们不知道。但是在这一段的比喻当中，其实重点不是在说我们要去精算他的钱怎么来怎么花这样子，就是看他的决心呐，他真的有诚意，甚至说我们用另外一种角度来说，他甚至愿意倾家荡产来表达他的悔改。这样有了解吗？有，我是理解这个，我只是觉得好奇，对啊，就是对比到你对，刚刚讲从的事实来讲，1000块我觉钱，得我们上面好算不出来管家嘛，那个钱对不对？从哪里来。对，一没错。千块钱，然后你要把它再生财，然后再生对更多。对对对。那你知道吗？这是很好玩的对比，就是一个是不义之财，但他做了转投资，然后再还给别人；一个是实际上是好管家应该要上神给我们的一些应该天分啊，然后再更多加的就是呃应该是奉献回去之类的。我是觉得蛮好玩的一个反差。是。那其实如果从这个反观我们现在建堂，我们特别是在义卖我们的团购小组也好，或是我们的建堂义卖新的这个小组，这些同工，其实你从这些同工的身上，真的是看到说，我们处心积虑想办法要为上帝国挣一点点钱，即便是几百块也没有关系，但是我们就尽心尽力在做，无论是我们说卖 T 恤啦，或者说我们有机会就去推广我们的油饭啦，那大家都忙得一团乱，可是当有这样收获的时候，大家那种喜乐的心，其实我觉得可以体会那种撒该他那种尝到救恩，愿意去做完全的回馈那种高兴的心，你知道吗？从我们在教会在这些团购的同工身上，比如说像我们上个礼拜去大雅教会，我们在那个小小的教会里面，我们义卖2万多块，我们也都很高兴啊。其实你如果用2万块去比我们的所需的经费来说，哎呦，这个连个石头都买不到。可是这个就是我们尽心尽力在做的，而且我们是完全愿意奉献给主的一个信仰，一个实践这样子。我觉得可以去体会到这样的一个心境了。谢谢牧师。谢谢。各位朋友，好，那无秀琴会当带阮祈祷无？好，有听到吗？有。好，那我们一起来祷告。主耶稣，阮感谢你，互阮会当伫这个时间，让牧师来甲阮分享。主，阮知阮认捌你是一个真好顶的美好，我嘛知，阮伫即当中会当认捌你，听你的话语，嘛是一个真好的福分。主啊，求你继续来带领阮，伫阮的生命当中，会当来跑走。主，你要互阮陪伴，为阮要互阮。要陪伴阮要行的路，嘛恳求你来继续来看顾阮的建堂的事工，拢会当求主来亲自来带领阮。主啊，阮伫这个时阵来分享，来将你的话语放伫阮的生命当中，会互阮真好的教师。我嘛纪念牧师的辛苦，互阮有真好的教导。阮安尼要结束进前来献主感谢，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主名来求，阿门。
阿门。谢谢秀琴，谢谢谢，大家，晚谢安。谢谢，谢谢，拜拜，谢谢，拜嗯拜。拜拜。拜拜拜。拜拜。